闪亚已经过去十分钟了，我什么时候可以刷呀呀？刷好了刷好了，你刷你刷，行了吧？谢谢你，谢谢你，我叫冰呀，我爱你。林呱呱不会打算一句话都不说全靠唱吧？照他们这脾气，至少唱一个月，无所谓啦。他爱唱就让他唱，反正也不难听。行吧，既然他这么想当歌手，本公主就支持一下他吧。唱到了大街上，你甜甜的雪糕是我心中最爱。想要就说嘛，唱啥歌？给，我唱了你雪糕就是草莓味道，是甜甜的爱情，来得这么确定，因为你每个害羞的反应。放回了家。哈哈，这是你哪个美女不比朱丽姐漂亮？沙发上，我的爸爸看谁家的姑娘。去去去，瞎嚷什么？我妈发现了你的嚣张，你肯定会受伤。爱看美女的我爸爸，你眼角在流淌。又唱到了教室。你是超级学霸，我可是超级学霸，我可是。你一直坐在那里，甚至都没上厕所。自习了这么久，确实忘记上厕所了。谢谢呱呱歌手的提醒，我这就去。睡觉前也在唱，我要睡，轻关灯，轻关灯，不彪不彪。啊，好的。唱了一个月后，天才丑是江北烈火，都胆小的家。